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凯凯这个频道。今天我为大家介绍第十封印新的看守者，那它叫做演奏世界之音莎娜，终于来一个妹子了，有没有？那这张卡片估计啦，因为现在如果说你每破一个地区的话，会解锁一个种族嘛，那这个估计就是妖精啦，因为一看就是妖精。好，那再来呢，在9月17号的下午4点开始，我们就可以挑战新的十封关卡了，所以大家准备好了吗？耶、yeah, ，准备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在9月17的下午4点就会同步为大家直播这个新的第十封印到底有什么 G 八盾牌呢？让我们一起看一下。好，那再来是这张卡片，它的一些关卡资讯在这里。它会将移动符石缩短至2秒，再来只会受到火属性的攻击伤害，并且以指定的形状消除伤，就是拼图盾。对，所以有谁能够突破莎娜的防守吗？破音。好，那收集纯银石哦，又是这个，又要冲型纯银石。好，这个东西相信大家如果说在有在破第一个阶段的话，就会知道超难这个东西。好，就是看人品的、啊。然后一样下面有个宝箱，那宝箱会获得什么呢？不知道。这边他说，这个可以揭露。他说可以交易这个纯银石，所以之前拿到的重复纯银石，大家不要卖掉。可以兑换指定哦，可以兑换龙纹呢，所以打重复的终于有用了，太好了！官方有听到我们声音，不过这一次仍然要注意的重点就是这个下面到底是开放什么东西，是新的龙科吗，或是什么的？就期待一下当天再释出更多消息喽。以上就关于这次十封的一些特别的新消息。如果大家想要看更多的新消息的话，不要忘了点点击把小铃铛。下次有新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收看你。那我是凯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